现代台语版圣经约伯记第29章，约伯继续讲：我偌尔爱倒转去以前的岁月，上帝保守我的日子。迄时，伊的灯照伫我的头壳，我靠伊会光行过黑暗。亲像我壮年的时，上帝甲我亲密徛起。迄时，全能者还甲我同在，我的囝儿伫我的四围。迄时，我行过的路有年啉袂尽，石盘为着我出油，亲像溪水得流。迄时，我行到城门，伫市场口坐我的座位。少年人看到就闪开，老人爬起来徛。领袖停止讲话，用手按因的喙。贵族无出声，恬恬无讲话。听见我讲话的，拢称赞我；看到我的，拢学乐我。我解救哀求的善车人，帮赞无依我的孤儿。得要死的人甲我祝福，我互寡妇的心欢喜唱歌。我用公义做衫穿，用正直做外袍满，做无底。我做盲人的目睭，做脚歹的人的骹。我做善车人的爸，甲因照顾，为着生份人辩护。我拍喙歹人的牙槽，抢因的喙齿所加的食物。我就讲，我会死伫家己的厝内，我的日子会加天，亲像沙遐济。我的棍伸到水边，露水规暝落伫我的肌。我的精力不时满满，我的弓伫我的手，不时安安。人迫切听候我讲话，静静等我的指导。我讲了，因就拢恬去。我的话亲像甘露滴伫因顶面。因听候我亲像听候雨水，因的喙大开亲像欣慕春天的雨。因失望的时，我甲因安慰，我的笑容互因得到鼓励。我做首领指示因着行的路，我亲像王在带伊的军队，伫因哀伤的时，甲因安慰。